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爱分享股票知识的 Lucy。今天是3月4号的复盘视频，我们来做一个美股的盘前分析。那还是要提醒大家把订阅先点好，以便后续观看我的内容。因为纳指的走势已被 Lucy 精准的拿捏。早盘呢还在高歌猛进的科技股，下午直接被特朗普的关税炸弹炸崩了。究竟发生了什么？哪些股票成了重灾区？后续市场还有没有救呢？我们还是来看一下股票的走势图吧。今天我们的视频呢，分析以下4个部分。那首先呢，肯定是要分析一下纳指已经达到了 Lucy 说的一个18000点的位置。那么接下来我们要何去何从？那么第二部分呢，就是英特尔的一个错杀。那 Lucy 还是坚持看反弹。第3个部分呢是特斯拉，我还是坚持原来的一个看涨买入不变。那么第4点呢是英伟达耐心等待它的一个低吸的机会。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纳斯达克日线的走势图。那么从图中的话，最明显的就是 Lucy 此前的画的2条线，现在还在这里啊，维持这个位置的不变。Lucy 啊，之前对纳指的一个判断啊，可以说是精准拿捏，连它走势的一个反抽的高点19000点到回落的一个目标区间啊，已经是安排好了这个剧本。那可以说啊，这个纳指是不是听到了 Lucy 的之前的一个预判啊？当然是开玩笑的。在这个过程中呢 ，Lucy 也看到了，因为此前这整个一个过程啊，就是来源于之前啊我们说的这一根关键的 K 线。那么它已然走熊的这个方向呢 ，Lucy 还是不变的。此前 Lucy 也说了啊，正常按照它的一个规律运行就可以了。那反抽19000不过，然后回到了18000这个位置。所以说啊，目前呢 Lucy 都已经判断准确了，18000这个位置是可以去抄底的啊。Lucy 现在给出的一个位置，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是可以啊去抄底的。这个是纳指的一个预判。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啊，昨天 Lucy 说了，如果说它想要下跌的话，其实 MACD 的一个走势呢是非常关键的。也就是说，这根红柱子啊，它还是一个放量的。加速的啊向下，那么这个过程呢，其实啊这个速度还是蛮快的，所以按照惯性的话，它也会啊向下有一个这个冲击。那么在这个18000呢，就是看它如何去实现。本来 Lucy 呢认为这一周啊是可以到18000的，但是呢它有可能是会这样啊小小的这样这个，没想到是一眨眼它就来到了。那没关系，我们只按照客观事实的一个这个逻辑来推理，那么 Lucy 还是维持啊18000支撑的这个位置不变啊，这个是技术分析带来的。所以说我们看一下 Lucy 昨天的视频啊，还是新鲜出炉的呢。17个小时之前啊，已经判断到了出现这样一个走势，看到没？这里说过了啊，出现这样一个走势。所以说我们看到这个黄线的箭头啊，它就是非常清晰的。那昨天也说了，反抽到19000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个视频。反抽到19000之后向下啊，所以说这个过程呢，就是从技术分析上啊，我们就可以做一个大致的一个预判。那么在这个过程呢，我建议啊，大家不要去做这个抄底的一个这个动作。如果说你想对自己加一个保护的话，我们逢高点去buy put。你不要在这个位置去向下去做的一个这个方向，我们预判呢是它逢高点向下的一个动能，这样的话你的这个机会才多啊，这个是 buy put 的一个机会。那么今天的话 Lucy 就不建议了在这个位置，因为它随时可能出现一个反弹。那么这个就是纳指的一个判断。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英特尔啊，英特尔此前Lucy 呢有一直在关注这只股票啊，从这里开始，那么这一天有抓住啊，当天有这个机会，但是呢它没有站稳这个位置。我之前说3天对吧？但是它只有1天之后就回落了，这跟纳指它的走势也是有关系的。所以整个科技股它的一个走势的话，还是要去看纳指的一个脸色。那英特尔它此番 Lucy 是在这个位置说了它的一个抄底的一个机会。
啊，抄底的机会，也是因为这个战法啊，Lucy 之前有跟大家讲过。那么我们内部的会员呢都是知道的啊，我们是以这个为参考。那么现在呢，其实这个过程呢，Lucy 给画一下啊，其实呢本来在这儿抄底的，昨天的一个高开，对吧？高开盘价在这儿嘛，高开的话，实际上这一轮的一个反弹，它还是23到25的一个区间，但是无奈呀，想要涨没有办法呀，它直接被这个整体的一个市场被带下来了。但是啊，我们来看一下，它被带下来不要紧，它这个位置是有资金来参与了，也就是说这个位置放量了。那此前 Lucy 讲过这个凹口平量的一个机会，咱们这个内部的这个小伙伴都知道是什么意思啊。在这个过程中啊，它在这儿抄底，我们是有理有据的。至于说它昨天其实是被这个错杀，被整体市场被带下来的。当然它现在啊，其实连这个白线呢都没有啊，都没有这个下穿这个黄色的这个中期线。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实际上它还是在一个多头排列的过程啊。我的这个3条均线呢，实际上这个白色的短期的一个均线，包括中长期黄色的均线，包括一个趋势的紫色的均线，它都还是在一个金叉的过程。Lucy 有自己的一套分析的模板，我们再来看一下啊，我们通过成交量啊，然后通过它的一个位置，其实我们用到了量价的这个啊，已经分析出来了，而且还有均线的一个配合，这叫什么？这叫共振啊，这叫共振。那 Lucy 再从另外一个方向再给大家讲一下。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右侧出现了这个啊，截图的是这个是筹码峰。实际上在这个过程看到这个白色的这个线，实际上就是有资金的一个参与。那此前 Lucy 说过，这里成交量放大，这里有资金参与，那么我们就可以判定这个位置其实也是机构的一个共振的点啊。Lucy 的视角永远是跟着机构走啊，跟着机构走去判断，你才能跟着机构去吃肉。这个就是对英特尔的一个预判。那么Lucy 还是坚持说英特尔它是一个错杀的一只股票。那么这里呢，刚刚 Lucy 提到了啊，用到了自己的一套分析模型给大家讲解的。那么有喜欢 Lucy 技术分析的朋友们呢，可以给 Lucy 点一个订阅，成为订阅粉丝。那宠粉福利当然少不了， Lucy 准备了一个小礼物送给大家，就是 Lucy 精心整理过的独家3金共振战法。而我们刚刚此前用了这个啊第1金，那么可以帮助大家呢和 Lucy 一起啊，从这个股票走势上发现美股的一个实时变化。你只有同频共振，你才能找到机会，找到买点。那么本周 Lucy 团队的老师还准备了内部的直播教学课程，想要技术分析更进一步的同学呢，可以找助教老师报名参加。在视频的一个下方啊，评论区置顶留言的链接里面有助教老师的联系方式，点击链接呢，给助教老师发送礼物2个字啊，不要在这条评论下面去回复，你去加上助教老师，然后跟他说礼物，那就可以领取到了。那么这就是 Lucy 如何去在这个科技股一轮回调当中能抓到有低吸机会的啊错杀的股票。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特斯拉啊。特斯拉这一轮啊 ，Lucy 已经这个建议过，在这里是抄底的。那么这张图表呢，也是清晰的反映出特斯拉目前所处的一个位置。昨天啊，因为这个整体的一个下跌，其实特斯拉它是一个高开。它高开的一个情绪呢还是比较好的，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啊，为什么它持续放量，还是有一部分机构资金认可了它在这个位置是的一个反弹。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白色的啊这个筹码峰，其实呢就是有资金的一个介入，它是白色的，就是说它介入的时间还不超过5天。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 Lucy 还是坚持它的一个反弹。如果说纳指啊在18000那个位置啊去修复的话，那么其实特斯拉它还是会继续上行的。所以这就是对特斯拉的一个预判。那哪怕说我们来这个大胆的分析一下，特斯拉它还会在这个位置出现了一个破位的啊，这里是275啊，此前 Lucy 有说过。如果说它出现了一个破位的 K 线啊，大家我觉得可以大胆的去参与。你说它在这个位置，它如果跌不下去了，它有可能是这样的一个震荡。无论如何 ，Lucy 认为这个位置就是一个抄底的位置。那么今天再强调一遍啊，所以说特斯拉的话 ，Lucy 还是看它的一个反弹不变，这是对特斯拉的一个分析。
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啊，英伟达呢，昨天 Lucy 说过，它的一个反弹呢，实际上啊是这个非常弱的。当然弱没有这个程度啊，Lucy 认为它可能会反弹到135再下来，没想到啊，一点机会都不给大家，所以它在这个位置呢就破位了。那我们来看一下英伟达它现在所处的位置啊，如果说它现在已经进入了一个下降的一个通道，那么它这个位置去防守位是不存在的啊，防不住的，它一定会向下再去寻找一个支撑。那么这个支撑在哪里啊？可能有小伙伴已经看到了，就是这里是一个撑压互换啊。Lucy 此前说过，这里是压力，对吧？然后呢，这里曾经来到过，这里也非常接近，这里是一个支撑，也就是说这一条线，也就是100元左右啊，是一个撑压互换的一个线啊，它现在股价是110多啊。如果说它到100块呢，也是非常容易的。所以我们看啊，目前它的一个反弹位置啊，到110左右，所以说它的一个下降空间呢还是有的。然后另外啊 ，Lucy 再给大家介绍一下，首先呢，我们是通过这个筹码峰会去看，那 Lucy 也给你剖析一下英伟达它的一个筹码峰在什么位置，它是在这个区间，这个区间的价格呢是100元到140元啊，甚至到这个位置153元都有资金被套在这里了，所以说目前呢它不具备一个反弹的一个机会啊，这是一个。第二，你看下边还有成本区域吗？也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下面的资金都已经在这个位置啊，去接住了，接盘了。那 Lucy 现在不知道这个位置是什么构成啊？我想应该不是机构，所以说这个位置是一个套牢盘啊，那这个位置如果说这里不变小的话，它就没有机会反弹，它一定是下跌，然后反抽下跌这样的走一个左侧。所以昨天啊 ，Lucy 也给到大家，这也是昨天的啊，真的是新鲜出炉的啊。Lucy 有说难以支撑这一个位置，这个位置是多少？就是116嘛。其实看 Lucy 的视频，你是能看得到结果的，有理有据。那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这个英伟达，它在这个位置究竟如何演绎？首先呢，它是从这里跌下来的，这个是我们的一个116的一个位置，刚才画了，昨天打到了112，对吧？这个过程它可能会反抽一个确认，那你在这个过程你就不能说它反抽看它涨了，然后我们再去抄底。这不是一个抄底的一个机会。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 ，Lucy 认为这个观看它反抽向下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它有可能会去确认一下这个价格，但这个位置绝对不是参与的这个买入的机会。如果说想做这样的一个动作的话，那可能英伟达还是可以去 buy put。它这根 K 线其实是很决定性的，因为你看这一天它是这个向下，首先击穿了长期趋势线，就是这个紫色线，然后呢又击穿了这根白色的线，然后这个白线是短期的，然后又击穿了这个黄色的中期趋势线，也就是说其实这里构建了一个什么，跟纳指那天的断头铡刀是不是如出一辙？这条线对吧？这条 K 线如出一辙，就是断头铡刀Lucy 此前有讲过，这根阴线切穿了3根均线，而且是一个空头排列，所以它向下远没有跌完那你可以在它反抽的位置去上一个 buy put。如果说你搞不清楚价格的话，那你可以先看不要操作。这就是 Lucy 给英伟达的一个策略。短期来看，市场情绪以被关税加上经济放缓的双重打击主导，科技股可能继续承压，倒是可以关注一下错杀的成长股，比如说 AI， 比如说半导体英特尔。那么新能源车赛道呢，长期的逻辑也是没有变的。昨天呢暴跌看似比较恐怖，实际上市场是对不确定性的一个过度反应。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呢，恐慌中往往藏着黄金坑。我们还是一起来紧盯政策动向和财报数据吧。低息核心资产最靠谱了。咱们今天的分析就到这儿，我们明天见喽，拜拜。